小上不碍事了。
夫人，人家好怕怕哦。一点小伤，不碍事了。财运不错嘛。烦死了，走开，走开啦。Yeah.
心飞的狗，全开！
啦。财运不错嘛。绝对会胜利的。小上不碍事啊。
会胜利的。好过分呢、啊！祭天小上不碍事啦。不要！变态！Thank you.
脚上不碍事了。不碍事。
一点小账不碍事啊。小尚不碍事啦，财运不错嘛。